一只短尾猫身手矫健地扑向海鸥，它能抓住猎物吗？这可不是普通的野猫，它有一个霸气的名字——北美大山猫，是一种猞猁，天生的好猎手。它的一只眼睛失明了，导致扑向猎物的时候经常差之毫厘。不过这也无法阻挡它立志成为一只捕鸟达人。这里有一个流入大海的小溪，成群的海鸥来到这里喝水。山猫耐心地隐藏在丛林中，趁海鸥没有防备，立刻冲向沙滩，瞬间爆发的速度高达惊人的50迈。没想到一只眼瞄准，准头不够，扑了个空。山猫快步退回树林，隐藏起来，等待下一次机会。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想要吃到鲜美的海鸥，就要不断磨练捕猎技巧。喝水的海鸥虽然很多，却非常容易受到惊吓，一只报警起飞，其他海鸥也会跟着逃跑。山猫很聪明，很快锁定了一只远离鸟群，背对着它喝水的海鸥，安静地猛扑过去，终于成功抓住它，可以美餐一顿了。有了这一次成功的经验，山猫受到了鼓舞，很快盯上了另外几只海鸥，飞快地冲过去。海鸥有所察觉，刚要起飞，无奈已经被山猫的爪子牢牢按住。另一只海鸥虽然飞起来，却好像受了伤，落在了不远处。山猫怎会错过这个天赐良机，叼起猎物转身扑向它，精彩的一箭双雕。可惜一张嘴很难叼住2只海鸥，一只逃走了。山猫却并不在意，练就了一身捕鸟的好本领，还怕抓不到鸟吗？为克服独眼劣势的捕鸟达人点个赞吧。